咋的了刚？这，好滚针！哎呀，脚。这有几年了？使多长时间使出了？吃过那个？是滚针吗？滚针会。大菜。这滚针想拿下来，必须得加热，必须得烤。多少钱？拿走吧。下来了吧？我就拿这儿来了。有啊，有，再擦油。你看这猪栗子，看擦掉出一个吧？啊，这里边还有滚针猪栗子，放盐藏在这里，齿轮里都得清。有时候猪栗子往齿轮里腌。妈，4年了。妈，你这个都得换了，冲击子都打碎了啊！是这样。2、4、5，应该。俩螺丝一拧。哎呀！来吧，修你！这反应插碳刷，碳刷都拔出去了，怎么回事？放碳刷。都拿出去了。开机。没反应，继续拆。量一下开关，开关好的，量一下线的事，线距通电。好了，完美的修复了你的干活能力。